大家好，我是老程。俗话说贪得无厌，这或许正适用于越南的某种行为。最近，越南在高铁建设项目上向我国抛出了合作的意愿，不仅是希望我国协助其建设高铁，更是期望我国能够直接转让高铁技术。这种直白的要求背后究竟有何深意？面对越南的贪心，我国应当如何处理？近年来，越南总理范明政多次访问中国，其目标十分清晰，希望获得中国在高速铁路建设方面的全力支持。在与中国领导人的会谈中，范明政直言不讳地表达了越南对发展高铁的强烈愿望。他承认，尽管越南有着发展高铁的远大理想，但却受限于资金不足、技术匮乏和人才短缺等问题。因此，范明政期望中国能够伸出援手，帮助越南实现其高铁梦想的腾飞。范明政的请求非常详尽，他期望我国能全面参与到越南的高速铁路项目中，派出技术专家和工程师，并给予包括设计、建造和设备供应等方面在内的全面援助。此外，他建议我国协助培养本地铁路人才，通过技能培训、学术交流等途径，提高越南铁路工作人员的专业能力和技术水平。最重要的是，范明政提出了一个令人惊讶的请求，他期望我国能直接向越南转让高铁技术，使越南能够全面掌握高铁建设和运营的关键技术。必须认识到，我国的高铁技术是长期以来研发和积累的结果，它汇聚了无数科研工作者的努力和智慧。此外，高铁技术作为我国的重要战略资源，直接关乎国家利益和产业安全。对其他国家而言，能够分享到我国在高铁建设方面的经验和成果，已经是一种巨大的优惠。如果还期望我国无偿转让核心技术，这显然是不太合理的。为了使我国更加注重这些要求，范明政提出了一连串的高速铁路项目方案，其中最引人注目的是连接河内和胡志明市的高铁计划。以越南当前的经济状况和技术能力，要独自承担这样一项庞大工程，几乎是一个无法实现的挑战。因此，越南急切期望获得我们的援助，希望我们能够全方位参与该项目，提供包括资金、技术、设备和人力资源在内的各种支持。除了河内至胡志明市的高铁项目外，范明政还提出了一些关于跨境高铁的想法。他指出，越南渴望与我们的高速铁路网络实现互联，修建一些连接两国边境城市的高铁线路，例如从我国的昆明到越南的河内，以及从广西的凭祥到越南的同登。这些跨国高铁不仅能促进两国之间的经贸交流和人员流动，还能提高地区的互联互通水平，推动次区域经济的一体化进程。那么，对于越南的这种态度，我们国家是如何考虑的呢？面对越南提出的各种请求，我们虽然对越南渴望发展高速铁路的需求表示理解，但也温和地指出，高速铁路的建设是一个复杂的系统工程，涉及诸多方面的问题，不可能一蹴而就。我们表示愿意在越南自行筹集资金的基础上，为越南的高速铁路建设提供一定的服务和支持，例如派遣技术人员和工程师，以及在设计、施工、设备等方面提供帮助。应当注意，高速铁路技术构成我国的关键竞争优势，若随意将其转让给他国，这不仅可能侵害我国的权益，还可能导致技术的不当流失，以及对产业安全构成威胁。同时，我国也向范明政指出，建设从河内到胡志明市的高速铁路是一项庞大的工程，面临着众多难题和考验。首先，这条高速铁路线穿过了越南的许多山地和丘陵区域，这里的地理环境十分复杂，给施工带来了极大的挑战。其次，该项目的投资额极其庞大，预计耗资将超过600亿元，这远远超出了越南的经济承受能力。因此，我国领导层认为，在高铁合作问题上，我国需要谨慎处理，不能单方面满足越南的所有需求。我国准备在保障自身利益和安全的基础上，为越南的高铁建设提供适当的支持，但越南也需要展示诚意，在资金、技术、安全等方面与我国加强沟通和协作，寻求一个互惠互利的合作方式。我国建议越南在考虑建设河内至胡志明市的高铁项目时，应全面评估项目的可行性和经济效益，避免盲目推进。若越南决定推动此项目，首要工作是解决融资问题，可考虑引进外资或寻求国际金融机构的帮助。此外，越南还需充分估计项目的技术挑战与风险，并选择恰当的建设方案及技术路径，以保障项目的成功执行。实际上，越南在高速铁路建设方面进度缓慢，面临众多难题，其根本原因在于越南自身的经济实力和技术水平较为有限。目前，
越南的铁路系统十分陈旧和落后，大部分线路建于数十年前，铁路网络总长度不足3000公里，明显落后于周边国家。此外，越南铁路的运行速度极为缓慢，普通列车的时速仅为40至50公里，难以满足现代社会经济发展和人民群众的出行需求。按照越南自己的规划，到2030年，越南计划建成多条高速铁路线路，总长度超过1600公里，以连接首都河内、最大城市胡志明市以及主要的工业区和港口城市。其中，连接河内与胡志明市的高速铁路项目被视为核心重点，预计投资总额将达到640亿美元，旨在打造一条全长超过1500公里、时速高达350公里的现代化铁路。然而，实现这一宏伟计划，越南必须克服资金、技术、人力资源等方面的严峻挑战。该计划要求的投资额超过600亿美元，对于一个年人均 GDP 仅为2000多美元的发展中国家而言，这无疑是一笔巨额开支。技术方面，高铁建设属于高度技术密集型行业，涵盖广泛的专业技术和设备需求。由于相关领域的积累不足，越南在技术标准、规范和实践经验方面存在较大缺口，难以独自承担从设计到施工再到运营的全过程。至于人力资源，高铁项目需要大量具备专业知识的人才，但由于教育水平和人才培养体系的限制，越南目前缺乏足够的高铁专业人才。尽管引进了外籍专家和技术员工，仍然需要投入大量时间和资金来培育本地的高速铁路人才团队。在面对这些挑战之前，越南曾寻求世界另一大高铁强国日本的帮助，希望引入日本的新干线技术，并利用日本的资金和技术优势来推动高铁事业的发展。然而，越南很快意识到引进日本高铁技术是一个非常昂贵的选择。日本的高铁技术和设备成本极高，每公里的造价可能达到3000万至4000万美元，远远超过了越南的预算范围。更重要的是，日本在技术转让和本土化方面设置了严格的限制，不愿与越南分享核心技术和知识产权。因此，尽管越南与日本进行了多轮谈判和讨论，但最终由于成本和技术转让等问题，未能达成合作协议。因此，越南转而向我国寻求高铁建设的帮助。然而，我国的高铁究竟有何优势呢？我国的高铁技术到底强大在什么地方？目前，中国高铁正以惊人的速度在全球迅速扩展，许多发展中国家都渴望引入中国的高铁技术，利用我们的知识和经验来推动本国铁路的发展。雅万高铁不仅是全球高铁领域的杰出工程之一，也是中国高铁技术的卓越展示。该项目全长142公里，连接印度尼西亚首都雅加达和第4大城市万隆，是印尼高铁建设的标志性工程。中国企业凭借领先的技术和丰富的经验，成功获得了这个项目的建设合同，并承诺采用中国的高铁技术和设备，为印尼提供全面的高铁解决方案。经过数年的建设，雅万高铁项目已取得显著进展，首批高铁车辆已在中国制造完成，并即将运往印尼进行调试和试运行。雅万高铁的成功充分展示了中国高铁技术的先进性和可靠性，也是中国高铁在国际上的最佳代言。中国的复兴号高铁在速度、安全、舒适性等方面达到了世界顶尖水平，并在节能环保、智能化等方面实现了重大突破。在复兴号的研发过程中，中国科研人员解决了一系列技术难题，掌握了多项核心科技，并建立了完整的中国高速列车技术标准体系。目前，复兴号已形成覆盖全球的系列产品，能够根据不同国家和地区的需求进行灵活配置，提供定制化的高铁解决方案。例如，在俄罗斯寒冷地区，我们提供了适应低温环境的高寒型复兴号动车组；在泰国等东南亚国家，我们则提供了适应高温高湿环境的热带型复兴号动车组。可以说，复兴号高速列车已成为中国高铁走向世界的重要标志，展示了中国在高端装备制造领域的实力和水平。总的来说，作为高铁技术的新兴力量，中国正在以独特的方式影响和改变着世界。中国高铁不仅为中国民众提供了便捷、舒适的出行体验，也为“一带一路”倡议提供了新的动力，为全球基础设施建设树立了新的典范。相信在不久的将来，越来越多的国家将得益于中国的高铁技术，共同开创一个互联互通、共享发展的美好未来。